4位小朋友的年龄及性别如下表。现在有糖果总共16颗，要全部分给他们。如果规定什么拿的数量不能少于自己的年龄，而且男生一定要拿奇数颗，只有几种不同的结果。OK， 可以。那代表说，如果男生一定要拿奇数颗，你看啊，来是不是5岁，然后生3岁，可以。所以他们最少要拿5颗，而且生最少要拿3颗，所以这边总共就要拿多几颗？是8颗。OK， 可以。然后小额呢，最少要拿2颗，大方最少要拿1颗，这边是拿走几颗？是不是3颗？可是糖果的话，总数多少？是不是16颗？所以其实在分什么？是分剩下5颗，到底要怎么分？可以吗？剩下5颗到底要怎么分 ？OK， 可以哦。那如果来最少拿5颗，生最少拿3颗，这边是拿掉偶数颗，可以啊，这边拿掉偶数颗，可以。那来是拿奇数，生也拿奇数。那他说男生一定要拿奇数颗，那代表什么意思呢？来后面拿的一定要拿2颗4颗这样拿，生是不是也一样？拿2颗4颗，不然最少是什么？是不是拿0颗？可以哈。那我假设来拿什么？2x 颗可以哈。那生呢也拿什么？偶数倍是不是2y 颗？这样代表说每次加2才能保证这2个都是什么数？是不是都奇数？可以，都是奇数。那么如果这边拿8颗，还有几颗？是不是16颗？可以哈。然后这边拿3颗，是不是还有5颗 ？OK， 还有5颗。所以这边拿走了偶数颗，这边拿奇数颗，是不是还有奇数颗的问题？可以吗？这边还有5颗，可以啊，奇数颗的问题。可以。那2个女生可以怎么拿？这2个女生可以哈，代表说这2个女生拿的总数呢，也刚好要什么？这边拿8颗是不是偶数？可是总共16颗，这边拿的要拿几颗？是要拿偶数颗，可以。可是拿偶数颗有2个状况，可以哦，2个都拿奇数，或者是2个都拿偶数。OK， 可以哦。这边2个可能拿奇数，或者是2个都是拿偶数颗。那我们就讨论2个状况，可以吗？如果男生的话，一定拿奇数颗嘛？那女生有可能是，你如果2个都奇数颗的话，该怎么处理？如果女生2个都奇数颗，可以。那代表说，如果女生2个都奇数颗，小额先拿1颗给她，可以吧？它这会变成3颗，可以哦。小额会变3颗，那后面他们跳的颗数也是怎么跳？是一样，每数都要跳2颗，每一次都要跳2颗，可不可以 ？OK， 这样看得懂意思吗？可以好，来，那既然这边1，这边是3的话，拿1颗给他是不是3颗？后面再跳偶数颗，所以我可以假设小额是拿2z 颗，可不可以？然后大方呢要拿2u 颗，可以。那这些总数合起来要多少？拿1颗给他是原本有5颗，剩下4颗，这些要分掉4颗。OK， 所以得到 f 加 y 加 z 加 u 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2？可以，那就会变成什么？重复组合里面的哪一个问题是非负整数解？因为这可以拿0，所以就 h 4取2会得到 cu 取2，会有10种方法，可以 OK。那么下一个问题会变成什么？来，一样，男生这个一定不变，男生一定拿奇数，所以他们2个一定拿出偶数颗。那如果2个女生是2个都拿偶数颗呢？那代表说我要先拿1颗给谁？因为大方是不是拿奇数颗？我要先拿1颗给他，可以哦。来一样，来拿2x 颗，生后面拿2y 颗，可以吗？小额呢后面拿2z 颗，可以。然后大方呢2个都要偶数，所以是不是先拿1颗给他，补成2，可以啊？是不是22的状况？那既然2个都要偶数，后面都会跳什么？是跳2倍数，所以一样，2z 跟什么？是不是2u？这个加起来会多少？是不是一样等于4？所以这个4列出来跟上面根本就一样，所以是 h 4取2得到 cu 取2是不是10颗 ？OK， 所以这2个中的合起来总共会多少种呢？是会有20种。